上电视了。您过去了，小姐过去了。好了，要旁边去。那咱可以多叫几个人，好吧？感谢大家啊，是我们是公益性的。先生，来呀、啊！全部都好。是很多人，到时候人家会打电话说，哎，你上电视了、啊。然后咱们是从国外来的，是吧？啊，你也可以说一说。好的，接下来我拍一个。那个找个最舒服的姿势，你们对呀、啊，站着可以坐着，躺着坐着随便。好吧，咱们开始行吗？然后大家的那个眼睛不要左晃右晃，左看右看啊，都集中的看镜头，好吧？哎，他很开心啊。我现在所处的位置就是我们凯勒西山国家森林公园。那现在呢，我们也随机看到了啊，有一批非常亲切的叔叔阿姨们来到我们这里旅游，是从我们宝岛台湾来到这里的。再让我们随机采访一下他们，看一看他们对林业有没有什么太多的了解。再来一遍吗？哥，你们这里需要多少时间？我们这赶行程，下午去齐齐哈尔得六个多点。好。我现在所处的位置就是我们海拉尔奇国家森林公园。在那走现在我所处的位置就是我们海拉尔奇西山国家森林公园。那我想知道一下，我们在这里有没有什么有关于这个雷电方面的知识，或者说是有关于雷电方面的一些问题，想要去了解的，或者是你们所知道一些东西？我们以前都说，哎，下雨了，赶快躲到大树下遮雨吧，这是错误的，对吧？因为高的人他就会看见，而且好了，其实也不是漫游热的人，都在里边玩。太好了，好，太好了。好了，我们要改行程了。好，谢谢你。好，谢谢，谢谢哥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拿好自己东西了，真的啦，这里保育得很好，做得很好，很好，中国贵强。老美给打掉。雷电呐、啊，我们可以省掉好多肥料。他一打雷电，还有好多肥料。还有他一闪电。